好，你说，哎，是，没有错，嗯，是，对，没有错，嘿。是，嗯，对，是，哎，对，是，哦，是，事实上，你看，你要嘿，你自己要掉入一个陷阱，不是不分别，啊，我们凡夫呢，有没有是乱分别？啊，要善分别，啊，要善分别。六祖坛经就后面他会继续讲，嗯，不是不分别，善分别，啊，这个跟不分别不太一样。对，什么样的做法才是最好的，就叫做善分别。然后你就像我刚才所讲的，对。哎，摸到水，对，是冷的，这也是一种分别，这样你了解吗？但是啊，我分别它是冷的，就是冷的就好了，对不对？比如说你太太煮一碗面给你吃，你会把它当成饭吗？不是的，他端一碗面给你，你会把它当成饭吗？学了六祖坛经之后，不会嘛，哈，你还知道面嘛？这是不是分别？啊，对不对？然后你在吃这碗面当中有没有啊？心怀感恩，这叫善分别，这样懂意思吗？你哪吃那个连做白吃来的，这叫做乱分别、恶分别，哎，你知道吗？啊，你有简单吗？啊，你会晓用吗？哦，各位，这个你们哦，好像懂又好像不懂，好像懂又好像不懂，然后在日常生活当中，对，就好像有人读了六祖坛经，对不对？刚开始第一品，对不对？不思善，不思恶，一路俩公啊，好，一路公哦啊，这个善恶都不分，哎，不是这个样子，而是说我们内心世界当中并没有善跟恶的这种相对敌对的概念，但是我们知善。知恶，知善知恶就是善分别了，这样你了解吗？就是应用啦，但是在它本体当中并没有善跟恶啦，对不对？如果本体当中有善跟恶呢，有没有？它就有偏见。你本身一定有标准嘛，你的标准事实上就是你的偏见，对还是不对？事实上就是你的偏见，所以你才会有喜欢的人跟什么，跟不喜欢的人，因为你的心中有这种强烈的概念。哎，如果没有这个概念，你怎么会这个样子呢？啊，这样明白吗？好，那各位，那接着注意看呢、啊，各位注意看呢、啊。好，现在修下去，对，各位你要往前走。当你往前走的时候呢，也就是说，如果你是正确的。你是对的，你会见到法，各位，你会见到法啊！从见到法，这个，那我就要从《杂案经》里面的这句话来讲，各位，这句话是很重要的。见缘起啊，见缘起，即见法，你要注意，这句话是很重要的概念。你见到呢，对不对？你真正的见到一切都是缘起的现象，对，这个就是说你已经达到时时刻刻有没有？你都看到了，各位，它已经变成有没有？它已经彻彻底底呢，对，颠覆你过去的什么啊的概念呢？而且从朝至暮，从里到外啊，任何的时间的一个空间，透过你如是观察，如是观察，如是观察，你的观察越来越什么？
从初造一直观察，观察到越来越细腻，到最后这所有的现象你看到都跟你过去所看到的，各位，就像是静态的动态的。我举个最简单的例子，各位，这个茶杯你看起来是静态的，你过去看它是什么，就好像是没有变的啊。但是你看外面的动态比较好看，你认为外面的是动态的，我知道，但是只要是静态的，你的内在会停留，它好像是什么，它好像是固定的，它好像是不变的啊，不是。不论你看静态的动态的，你都可以看到生命。这个时候呢啊，各位，这个概念就是我刚才跟你所讲的，你过去呢会忽略你自己的身跟心，你过去呢一定要你的身体产生重大的变化，你才可以感觉到不一样。事实上你现在时时刻刻都可以感觉到它是生灭无常的变化，而且你会越来越强烈，各位，越来越强烈，各位，那个强烈的力量，各位，这一股力量可以去冲破你的障碍。你所谓什么障碍？你所谓执着的障碍，它可以去冲破你的障碍。好，以粗糙跟细腻，我再做个简单的比喻。所以你只要把心静下来，事实上你是可以听比较远的地方的声音，对不对？好，但是当你更近的时候，事实上你是可以听到你的呼吸的，对不对？有没有？你在更静下来的时候，你可以感觉到你的毛孔在收缩，有这种感觉的举手。有属这异形呢？在你显微镜下，各位，我告诉你真的，有没有？是让你的毛孔是在收缩。啊，我用这个比喻就是说，你之所以不知道，是因为你的心有没有太粗糙了，就这么简单，就这么简单，啊。真的你可以看得到啊，而且你看到的都是这个样子，你所执着的都这个东西是这个样子啊。各位，包括你看到你的钱是动态的，你常常把你的钱哦放在冰箱卡认为是静态的，我告诉你它是动态的，所有的一切都是如此。诸位，这个时候恭喜你了，你见到法了，你见到了，让你看到了，有没有？那一股力量全部都产生了啊、哦！那我们过去是看到什么？我们过去看到两个。哎呀，不要着相，相。哎呀，不要被境界转境。你现在说的，你现在说的事情、哦、都是这个，你都在讲这个。见相着相，对，意境就被境转了。你过去，你都看到这个。那这两个有一点点不一样，我稍微解释一下，有一点点不一样。你要说一样也可以，但是我要稍微跟你解释一下，相比较偏向于静态的，静比较偏向于动态的。那诸位，那是静态的影响力比较大还是动态的？好，各位，来一步一样，我做个比喻你回答哈。各位，这一张是相片哈，各位，这一张是相片啊，假设这张是陈水扁的相片哈，对，好，如果是这个样子，你看到他有没有跟现在阿扁出来，有没有？好，对不对？
这个哪一个比较强烈？哦，所以你常被境界转，你知道吗？啊、哦，所以各位，这个是很重要的概念啊、你要稍微懂啊、只是说，为了稍微去一个解释给你听啊。啊，有时候我们不讲那么细腻，常常两个会合在一起用啊，就像六祖坛经里面信信有没有一直这样用啊？但是原则上你要知道，若是要讲出不同，你也可以讲，对。但若是有人认为一样，那我们也可以接受，好、哦，我们也可以接受。因为我们知道他在讲什么，我们知道。那所以各位，我讲到这样，你觉得呢？你觉得你是不是过去看到的都是相跟镜，是还是不是？你没有见到法，所以各位，你在学佛法，不见法，这样你的学习啊不对，你走错方向，所以不怪你要那修哦，没办法修啊。只要遇到境界，你就功亏一篑了啊！境界是什么？一把无明火，火烧功德林，有没有？出来你的奥主啊！啊，所以大家要懂清楚，各位你会见到法，各位这时候恭喜你啊，好，恭喜你！但是见到这个法，你要再注意啊，这个法会谈得更深一点哦，更深一点。啊，你听起来都不敢看哦，缘起小乘人哦，性空就慢慢，大乘人哦，哎，各位不要这样谈。我早上已经讲过了，缘起就是什么，就是性空。此话怎么解释呢？对不对？师父，什么是空？有，就是空。师父，对不对？什么是有？空，就是有。师父你在讲啥？就是在讲这。各位，法见到法，看你见到什么层次哈，什么层次？好，各位，缘起就是你们所看到的有，明明就诸法因缘生，诸法因缘灭，是不是看到有？哎，这叫做缘起的现象，啊，这叫做现象界，但是，各位，这个法是你看到什么法？全部都串联了。既然是有啊，就是你们所说的有为法啊，不论呢是现象界的，不论是可以，不论是造作的，对，它一定呢都是生灭的。所以呢，你看观无常是有为法还是无为法？有为法还是无为法？各位，你这个就是从有为下手，你看到生灭无常的现象，这个是一般人他最能够什么？对，去观察得到的，他最容易去观察得到的，所以佛会叫对大众从这里入手，是这个意思的。哎，一般人观察得到，所以只要是。各位，所以只要是因缘的东西，只要是因缘的东西，那必然是生灭。所以你们所看到的有，我们并不否认它，对不对？但是它是生灭的，所以我们说它呢，对不对？是如梦幻泡影，
我们说它是如露亦如电。好，所以各位说你应该如是的这样去观察。那各位，那你现在注意看，那你看到的这个现象，诸位恭喜你啊！事实上你已经见到这个法，你看到了吗？事实上你已经见到这个法，然后你从这里当中，你可以领悟到一种概念啊，原来呢，对不对？一切东西都是生灭的，都是因缘而起的，并没有一个呢，对不对？啊，主体，并没有一个个体，也不是一个单一的，这就叫做无我。啊，所以从无常可以领悟到无我。啊，各位，到了这里，每个人的境界就不太一样。啊，各位，什么是不太一样？各位，你终于已经看到了。啊，各位，你终于已经看到了。但是呢，还有更深的东西。啊，各位，还有更深的东西。各位，更深的东西是什么呢？只要是缘起的东西，就是现象跟作用，现象跟作用，现象跟作用，对。但是在现象跟作用当中，它事实上有一个空性，但是这个空性呢，你不要当成我的概念来形容它，这是不对的。各位，为什么？因为这样的概念常常会让你呢，对，抓住一个什么？一个我。一个灵魂，或是一个神我，或是一个元神啊的这个概念，所以不可以这么讲。所以这个东西你怎么说它都是不对的，这样你了解意思吗？你不可以说它是怎么样的。但是当你领悟到这个时候，你的心，各位，你的心会很亲近，诸位哈。如果一个领悟的人，他的心清净，这个清净会消失，这样对不对？对还是不对？对不对？不对，就代表他根本就什么，没有办法领悟，对不对？所以，当他已经恢复他本来的样子，他的心的清净是不是，并不是生灭，对不对？生灭，那还是起伏，它不再生灭。在涅槃经就用一个术语叫做常乐我净，你们要知道这个概念啊，就用这个概念。但是这个常乐我净，你不要把它用一种跟一般的那种职场的概念啊，抓着它不放，不是这个意思。诸位，我再讲个更简单的概念。当成佛之后会不会变凡夫？不会。成佛之后会变凡夫，有没有？那就是生灭。诶，那成佛之后有没有？他就呢，对，永远不再迷失。我们把这个名词，这种状态，用无生，就是不再生灭，或是用常乐我净，有没有？事实上，所以很多名词你要懂，但是稍微哦，你稍微不懂，你就觉得矛盾。等一下说常，等一下说什么无常啊？到底是常来呢，还是无常？那诸位，那现在程度开始见到哪里呢？第一种层次就是我已经见到说，对，世间上一切呢，对不对？都是假的，这叫做空无的状态，这是层次比较低的人，就是说他见空不见有，这叫做二乘人的之见，见空不见有，各位，
既然见空不见有，他想不想为大众付出？不太想。他想不想有所建树？他也不太想。他想不想再突破？也没有什么好突破的，对不对？但是大乘人他不是，他见空即什么？即见有。各位，这叫中道。也就是说，这样他不再落空了，然后他也不再，对不对？只有了，所以他会度众生，但是实无众生可度，才能够符合比如《金刚经》的那一句话。也就是空跟有他都见到了，对不对？但是这种状态不可以说空，也不可以说有，对。那你不可以问说到底是空是有还是没有，还是非空非有？各位，不是这个意思的。如果你说空跟有叫做中道，你停留在中道也不对。为什么不对？其实哦，一切都不执着了，就这么简单。我们现在在套任何的名词概念，常常都是在玩文字什么游戏，你知道吗？但是有的人为什么要玩文字游戏？因为他的脑袋哈，你一定要用那个名词来破他，不然呢哈，他转不过来，他完全转不过来。那诸位，那我们现在应该怎么？你先呢哈，各位，你先不要执着，对不对？执着有的现象，各位先从这里下手。也就是说，你应该从生命无常，有没有？好好观察，无常观察到最后，去体悟到什么？真常。观察生灭的状态，到最后体悟到不生不灭的生命的本质，就叫做无生华人，就恭喜你。那诸位，啊，接着注意看，啊，见到法，我刚才已经讲过了，见到这个法，那是看你的层次，这样你了解吗？啊，能够。你见到呢？你见到对不对？有为的生灭法层次比较低，你见到呢？对不对？哈、哦，对无为法，你的层次比较高，所以《金刚经》这么讲：一切贤圣皆以无为法而有所什么？哎，《金刚经》就这样这句话就告诉你这个概念，那就是层次的问题啊。好，接着见法即见佛。诸位，啊，我们已经学那么久了，不要卖他屌的哦！我见到法就见到释迦牟尼佛，不是这个意思。见佛，见到你的佛性了，啊，或是说你已经觉。醒啦，你觉悟啦，各位，你已经觉醒啦，你已经觉悟啦，各位恭喜你啊，各位真的恭喜你啊。那你会跟我讲说，十五，那剑法跟正法有没有有那里不一样？各位要注意这个问题啊。嗯，这个要讲一下。哎，我见到法了，我应该是马上有没有啊？是正那个法啦，各位那里不一样？我做一个很简单的概念哈，我很清楚的看到一切法，好，我很清楚的看到一切法，但是问题是什么？它本身也是什么？也是法。见法就是说我已经很清楚的看到的一切法，但是问题呢，它还没跟一切法什么消融在一起，它本身。还没有办法变成法，
就好像说一个人终于走到了大海了，他看到了大海了，对不对？但是他还有一个我看到大海了，他不明白他本身就是大海，那层次差在这里啊、哦，这样形容了解了吗？不要常跟人家讲说，对不对？哎呀，对不对？都是无常，啊，你自己是常，对不对？啊，没有什么好执着的，自己是执着，那不是很好笑吗？啊，各位，那你敢肯弄啊那样？啊，我们欠人都是这样欠人，欠人家的，对不对？但是自己呢，自己都不是那一回事。所以诸位，啊，所以最后才什么？荷担如来家业啊，有没有？好传法吧，传什么法？唯传见性法，出世破邪宗呢，才传法。所以各位传法最重要的目的就是要让你见性啊，讲几半波，哎，就是要讲这个。所以各位，啊，你要整体，这就是整体；你要次第。这里面有次第，啊，你要快一点，那是你的程度，啊，就像说，你要到101大楼，你也可以选择爬楼梯，对不对？但是你也可以选择坐高速什么电梯，那是看你自己的程度吧，啊，没有人说叫你要怎么样，你自己看你自己。那各位，那六祖坛经是什么？其实六祖坛经就是坐电梯啦。好，我坦白跟你讲，他就是坐电梯啊。哎，啊，不过你心中无力，你惧高症，对不对？哈、哦，啊，你姐姐，哎，要不要搞了婚礼啊？啊、哦，各位，有时候欲速则不达，啊、哦，但是有的人就是可以。所以诸位，所以读了坛经你要懂，意思叫什么？你不要说读了坛经，师父干嘛不要按那修产生挫折？不要，坛经它可以告诉你一个正见，了解吗？很正确的知见，它可以很清楚的告诉你是正见。哎，我都叫那修，叫那修，无法多，叫你也要修一修。好，所以才跟你讲，哎呀，那。无常没办法，你就念佛吧，不用怀疑啊。啊，那我们今天的重点是在哪里？啊，是老实修行，修行的法门不是问题。你们不要一天到晚修行的法门，你们不要探讨了。你们只要是老实，你们为什么不老实？就是没有正见，所以老实不下来。那个心死不去啊，还活跳跳，一天到就这样，对不对？啊，对不对？满天钻金条，要杀无半条，这样，对，那叫妄心死不了，对。啊，所以彻彻底底明白，让你的妄心止息，你会更有力量，你会更容易付出。你会更有能力，我坦白跟你讲，你们不要学错了，对不对？哎，事业做得更好，对不对？家里经营得更好，你修行更好。我坦白跟你讲，真的是这个样子，啊，就是心中有障碍的人才不肯付出，就是心中有障碍的人才不会没有办法100%发挥他的潜能，有没有？这叫潜能，你的潜能为什么不能开花？欸，那就是你的知见的障碍。嗯，啊，再讲几行呢？还是稍微讲一下，才不会对不起自己。那各位，那你现在自己看，啊，这个定跟慧，我刚才已经跟各位这样子讲了。但是如果你觉得它不一样，法有两相，法有二相。那诸位，
二相是什么？二相就是对待，对待久了就是对立。二相就是你心中的矛跟盾，你心有这个概念，你一定是凡夫。各位，你的心只要有两难，你就是没有智慧。各位，所以不论是讲两难、矛盾、对立、相对，那个都是你创造的之见。所以呢，哈，你会左右为难，因为你不明白不二，你不明白呢，对不对？它本来就是一样的概念啊。所以诸位，读坛经谈一个名词，烦恼即什么？即菩提。这并不是哈，你不可以解释说烦恼等于菩提。那如果烦恼等于菩提，那你现在就应该有菩提，对不对？你现在明明有什么？有烦恼。而是说哈，你不要害怕烦恼。因为有烦恼，对不对？也能够呢去激发出你的什么菩提的觉性。因为呢有痛苦，你才知道呢对什么叫做快乐，你才会离苦什么得乐。因为有秽土，所以你才想要什么对净土。但是当到达最后的时候，你就明白不二，没有此岸，也没有彼岸。对，既不执着烦恼，对，既不呢排斥烦恼，也不贪求菩提呀、啊。到最后才有这种境界，在没有境界之前，先明白。所以各位，口说善语，心中不善，空有定慧，定慧不等。你看哦，这个六祖大师哦，用一个最容易懂的概念，意思就是说呢，对，心口要什么？对嘛，心口要如一嘛。那为什么谈到定慧，来谈到心跟口呢？诸位，心要有定力，口要有智慧，因为有智慧才能够讲出那对善语，有没有？所以佛所说的话最善，有没有？因为有智慧嘛。那心呢，对不对？心要常清常定，不要被人家影响啊。所以你在口旁边写个慧，在心旁边写个定。所以诸位，所以有时候听一个人讲话，就知道这个人有没有智慧。有时候看一个人呢、啊，对，遇到境界，看他的对心念会不会影响，就代表这个人有定力。你们自己观察，你们就会知道。但是我们感慨的是什么？我们感慨的是哈，有的人，各位，你是可以不懂的，没有人会怪你，但是你不可以不问，就要怪你。各位，这句话是什么呢？比如说，对不对？比如说你不会煮菜。人家不会怪你，有没有？但是你可以问人家什么？怎么煮啊？比如说你不懂佛法，但是你要问人家，对不对？什么是佛法？各位，我为什么这样讲呢？
因为有很多很多的人从来不问人家，很多很多人他从来不问人家，他不会的他不问。各位，不问是什么态度？不问是什么态度？你想想看，不问是什么态度？有人会这样讲，好，你注意听，师父啊，就是不懂，所以才什么不会问。听起来好像很有道理，对不对？哎，哦，对对，好像很有道理哈。那我问你一个问题哈，你现在哈去当学徒，比如说哈，我想去学修理车，好，我想去学修啊，那个修理车，然后我到修费厂去之后呢，师傅是不是给他教？好，比如说一给他叫哎细汉的有无哈，然后就叫我一天。教一天之后呢，我就静静听他教，教完之后有没有？他们隔天他问我说，有没有问题？你说我不知道呢。接着，那个师傅跟你们讲，你为什么不知道？他因为我不懂，所以我不会问。那个师傅会生气吧？他跟你讲说啊，我昨天不是教你一天的，你说啊，就是不懂啊，所以不会问。各位，所以你不可以用一句话说啊，我不懂，所以不会问呢、啊。那诸位，我用这个例子告诉你说，你不要一天到晚这样讲，好不好？对不对？不是这个样子，各位，你应该怎么样？对不对？如果你真的想学，你就应该问他啊，比如说师傅，你那个跟我讲我听不？啊，你也再过讲一遍不？结果师傅跟你讲第二遍，你讲师傅对吧？你跟我讲我听不啥有啊？加一段听有，啊！你听话，我跟你问，诸位，你不可能都说什么？我都，因为我不懂，所以我不会问。我不懂，我不会问。你不要这样讲，这样没有意义。所以，诸位，谈到这里，这种人最不可原谅。你连问你也不肯问，这代表什么？这代表你的内在根本不想学习。好，我告诉你答案，你的潜意识哦不想学习。有没有这样的人？有没有这样的人都不会？有一个人，这个人叫做颜回。你读过呢？对，伦理你会知道一个概念。孔子呢？对，在上课，颜回都不问。然后孔子也跟我一样，都不要问，不问就是你不对。颜回都不问。有一天呢，对，孔子问他说：“你为什么都不问呢？”他说：“夫子，我没有问题，我都懂。”孔子呢，有没有就跟他考试？果然100分。嘿，你来颜回，你也在卖萌。他真的都懂嘛？有没有？嘿，他真的都懂。嘿，阿拉唔是安尼。他真的都懂。哎，所以他不用问啊。啊，那我们大部分的人，我们的内心世界，各位就是这个样子。啊，就是你卡在这个问题。好，所以各位，我说呢，不懂没有关系啊，你要问啊，你要问。接着看下面一句，若心口俱善，内外一种，定会即等呢、啊？啊，诸位，原则上心跟口要如一啊，原则上你的想法跟行为要结合啊，
啊，诸位，你们要结合啊！啊，你的见地跟你的修行要结合，不论我们做什么事情都一样的。啊，我们父母亲教小孩子怎么样，你们父母亲自己要是那样的人，对，教孩子才有什么？对，才有说服力，不然别人怎么会听得下去呢？自悟修行不在于真啊！各位，我们要注意这句话。如果你真的懂，你不要争。为什么不用争呢？如果呢？哈，他讲的概念是错，你只要知道他概念是错就好。那你会说，那难道他错不需要引导他吗？诸位，你有能力引导他，他也愿意呢，对不对？啊，听你的话，你当然，你要讲。但是如果你没有能力，你要自知者明。好，各位，你一定要自知者明，这样就好了。各位，这样就好了，不要再讲了。啊，我们有一个学生，对，他有一个朋友，他帮他的朋友帮了十几年了，对，也帮不了他。结果我们那个学生有一天就问我，那师傅怎么办？对不对？他也找我，他家人也找我。有没有要用什么方式帮忙他？我说很简单，你注意听，两字，哪两个字？放弃。对，放弃的嘛。好，恁都做足边呢，师傅，学佛佛不应该放弃。哎，各位，我讲放弃是什么意思？你不知道你没有能力帮他吗？知不知道？如果你确定知道你没有能力帮他，我告诉你放弃。师傅，这样并不是学佛的本怀呢。各位，我告诉你，如果放弃一个人能够救一千个人，我早就放弃那个人。为什么？十几年要帮助伊，帮助不起来，我利用十几年来帮助一千个人，我会把那个人放弃。懂我意思了吗？我看你的表情，吼，对我嘿，无啥会使甲我原谅啊！对啦，我一定要用这个比较强烈的名字，有没有？用一棒什么打醒他？放弃两个字，我不会跟他讲说放下，我干嘛放下了？想不来，放弃靠了。所以各位啊，有的东西不用在那边争，他的因缘条件背景就是这个样子，你知道就好，怎么争啊？诸位，伊都讲因师傅足好诶，你敢未甲讲啊？若要别人比你师傅较好咧，一山重一山高，各位，你在干嘛？啊哦，这一本《六祖坛经》很好。对不对？你都没有看过《华严经》呢，《华严经》比《六祖坛经》更好。所以诸位，各位，你只要一针下去，你就是凡夫啊！为什么你是凡夫？因为你的贪嗔痴都起来了，你的内心的烦恼都起来了，所以接着看。若真先后即同迷人，
不断胜护，切争我法，不离四相。各位在争说什么？对不对？在争说定根会有没有谁先谁后？好、哦，人家应该都这么说，哪一本经典都这么说。诸位各位，有时候你讲说那一本经典这么说，你再拿一本经典也是佛说的，哎、啊，那一本跟那本又讲的不太一样，那难道佛是自相矛盾吗？不是自相矛盾。是佛针对不同对象的人有没有讲的不同的法，只是这个样子啊。所以大家各位要明白这个概念，就好像我这个最简单的概念，比如说你今天跟三个朋友聊天，你们聊天的内容把它记录下来就是一本佛法，你改天又跟三个朋友聊天，你们记录下来就是一个佛法，但是呢你们聊天的对象不一样，谈的内容就什么不一样啊。你们各位佛经的由来就是这个样子的哦，所以原则上是对象不一样，所以佛所说的法是不一样，它的内涵精神是一样的啊。所以不断胜负，各位，所以你要看到你的潜意识，我们都好像想要胜过别人，不论我们在谈理或谈事，我们常常对不对？都想要去说服对方，对，然后都证明啊，对，证明我对，对，证明啊你错，诸位，这叫做胜负啊！各位不需要这个样子啊！啊，诸位，就常我常跟各位讲哦，各位下棋哦，不要每盘都下赢呐、啊，每盘都下赢哦，没有人要跟你下棋了，你也做不了。啊，下棋最好呢，都下平手比较好玩。啊，对不对？赢一盘，对不对？输一盘，赢一盘，输一盘，最后和局，哦，皆大欢喜，你要再过来整。啊，所以各位，真的是这个样子，啊，所以呢，对，如果你确定你要下赢他，他才能听你话，你就下赢他。如果你确定呢、啊，对不对？下输他，哎，你的官说才能够顺利。各位，我讲这个东西就打麻将，有没有？对不对？打麻将故意打输啊，对他打输就是他赢了、啊，你知道吗？哎，是他故意打输啊。所以诸位啊，有这样的心，切争我法，在我法旁边啊。我旁边写个我执法执，就是我执跟法执。我执就是有一个我啊，所以才会比高下。法执就是说我写的就是这个样子，我认为就这个样子，有没有？所以我抓了那个法不放，诸位。所以今天常常每个人学什么东西就执着什么，所以才会有门户之见，大家都没哈的现在。每个都在执着他学的法，然后认为他的法是最殊胜的，是第一的，还是最好的。这个叫做法执。所以也不理呢，对，我相、人相、众生相、寿者相，也不理呢，对，这些呢，对，能所彼此对待的关系啦、啊，啊，各位，这就是迷人啦、啊，啊，这就是迷人。好，那我们今天我们就谈到这里啊，啊，你们下次的课程哈、啊，就赶快决定啊，好不好？